当一头成年母虎带着4只小老虎出现在森林中时，母虎安巴只需要一个眼神 ，Hello， 溜了，其他的猎食动物就得乖乖地躲得远远的。紧接着，安巴带着孩子们来到了水池边，正在饮水的斑鹿群与叶猴们见了，也赶紧四处躲藏起来。小老虎拉维与妹妹恰姆首先来到水边开始喝水，而小威与格鲁则在一旁打闹。众所周知，在炎炎夏日喝上一碗解暑的绿豆汤是特别舒服的，小老虎们也是一样。不过它们不仅仅只是喝，还会用来泡澡。当小老虎们的体温都降下来以后，它们却又开始不安分了。首先是最淘气也体型最大的拉维开始对弟弟妹妹们动手动脚，体型最小的妹妹恰姆实在受不了，只能躲到一边。但拉维看上去却并不想放弃这个欺负小妹的好机会。要知道，平常他只要欺负妹妹，就会被母亲一顿毒打。而此时的安巴正躺在水中享受着，并没有理会孩子们的打闹。可怜的恰姆实在忍不了想还手，可奈何自己体型太小，压根就不是哥哥拉维的对手。不过很快，恰姆直接给哥哥来了2个大嘴巴子，一下把拉维给打懵了。想到是自己的亲妹妹，只能轻轻地打回去。不过这次恰姆好像是真的生气了，紧接着便直接跑到了母亲身边告状。在与母亲的一顿贴后，也逐渐开始消气了。很快，小家伙们打闹累了，也就在水中睡着了。此时的虎王祥卡正在巡视自己领地的边界区域，但随着气温升高，他只能躲到了一处阴凉的洞穴。这是他的一个秘密基地。祥卡把自己的整个身子都放进了水里，只露出来一个呆萌的虎头，这样可以让它迅速降温。看来只能等到晚上再去巡视领地了。又是2个月后，现在安巴的4只幼虎基本不会再待在安全的庇护所，他们会一直跟着母亲，观察与学习狩猎技巧。此时，安巴正潜伏在一群斑鹿的附近，等到时机成熟，便直接发起了偷袭。安巴成功地捕获到了一头成年斑鹿，但这次他却没有直接享用新鲜的鹿肉，而是将猎物拖到了4只幼虎附近。现在他的4只老虎幼崽已经可以不需要哺乳，直接吃肉了，所以要让他们尽快地熟悉猎物的味道，并学会使用自己的尖锐的爪子与犬齿，以及有倒刺的舌头来分食猎物。4只小老虎大概还有8个月的时间就要离开母亲独自生存了，到那个时候，他们还得跟其他的竞争对手抢夺地盘，并单独自己狩猎。然而，同时教导4只老虎幼崽，哪怕是有经验的母虎都很困难，何况还是作为新手妈妈的安巴，所以捕猎教育进行得并不顺利。格鲁死死咬着一根鸟毛，以为是抓到了猎物。而更离谱的是恰姆，他居然直接啃起了树枝。要知道，老虎是不吃素的。看到这2个孩子的离谱行为，安巴也是一脸无奈。此时的他可能还想着把希望寄托在另外2个孩子身上，转头便看向了大女儿小薇。但养过老虎的人都知道，没有哪一只大猫能够拒绝来自逗猫棒的诱惑。已经3个月大的小老虎小薇也是如此。此刻他居然被树上叶猴的尾巴深深吸引住了，接着便情不自禁地爬上了树。当叶猴发现是只小老虎接近时，并没有发出警报，似乎在他看来，小薇对自己并没有任何威胁，这简直就是对森林之王的极大侮辱。看着小老虎颤颤巍巍爬着树，这只叶猴甚至还直接下来开始挑衅小薇。好吧，看来大女儿小薇也是个胆小鬼。很显然，安巴的4个孩子，
到现在为止都还完全没有任何独立生存的能力。又是5个月过后，安巴的4个孩子身体都已经壮硕了很多，体型看上去也比母亲小不了多少了。今天安巴带着他们来到了湖边。在这个季节，大部分的猎物都会来到这里觅食，但是老虎想要在这里捕猎也有很大的风险。要知道，在水中可是鳄鱼的天下，而且安巴一家想要到达狩猎区域，还要通过一条水中的小路。一路上安巴都时刻盯着水中，一直等到所有幼虎通过后，他才放心。很快他们安全地抵达了狩猎区域。安巴的经验没有错，此时大部分的斑鹿都已经来到了湖边沼泽地觅食。接下来便是要在岸上耐心地等待，因为按以往的经验，这些浅水区内一定在某个地方潜伏着鳄鱼。很快安巴便发现了一头还没下水的斑鹿，紧接着便直接冲了上去。当鹿群都跑到了水里时，安巴很想继续追上去，可他的理智战胜了饥饿。按照以往的经验，这里的动静一定会引来鳄鱼。果不其然，一只鳄鱼悄无声息地就出现在了斑鹿的身后。如果安巴刚刚真的追了上去，很有可能也会葬身在这个湖中。这一次他也给岸上的4只幼虎上了一课。